回到新闻现场，进入了夏天，就是美国的旅游旺季。外国的旅客携带食品、动植物等产品进入美国，哪些是可以携带，哪些是违禁品呢？美国的农业部动植物卫生检验署最近就推出了一项宣导活动，设立一个全新的网站来教育旅客入境前能够查看相关的规定，避免造成美国的农产品损失。暑假旺季，洛杉矶国际机场迎来大批各国游客，其中来自中国、台湾、香港、日本、韩国班机几乎班班爆满。来美国旅游、探亲访友、读书，带来伴手好礼，包括食品、植物和动物产品以及手工艺品。哪些能带，哪些不能带，您知道吗？美国农业部动植卫生检验署和加州政府相关机构联合推出的一个新的宣传活动，一个新的网站 ，Can I Bring It?是促进跨国旅客进入美国时能够帮助保护美国的农业和自然资源，防止那些具有危害性的病虫害进入美国。 Can I bring it?这个能带吗？全新网站上线，美国农业部动植物卫生检验署今年夏天针对国外的旅客第一波全力主导的宣导计划。来自中国沈阳担任分子生物学家的王静波博士强调计划的重要性，因为这几年中国旅客来美成长最快，入境问熟，来美国要知法守法。根据统计，每年经由旅客带进来的各种外来物种数量多多，更是美国农产品的天敌。有一个名词叫外来入侵物种，指的是举例说一些昆虫，它们在美国这个新的环境中，它本来是在来自于亚洲，在美国这个美洲大陆的新的环境中，它缺乏天敌，可以迅速大量的繁殖，对美国的食品供应和经济带来重大的影响。据统计，外来入侵物种每年为美国带来的农业和环境的损失高达1200亿美元。外来物种重伤害美国农业，我们赶快上网浏览 Can I Bring It 网站，有一幕右上角有中文、英文和西班牙文三种搜寻，还有不同国家来搜寻。画面上有水果产品、动物、植物，可以带、不能带，答案尽在其中。如果是没有申报食品和农产品的旅客，那么一旦就是后果呢，有可能就是说有可能被延误了行程，或者呢得到了警告，那或者更严重呢，就有可能被罚款高达1000美元。不老实申报被抓到罚很重，如果你还有问题，还有专家可以来回答。植物或植物产品呢，那么请打电话给301-851-2046。那么关于肉类和动物产品呢，请打电话301-851-3300。同时这个网站 Can I Bring It?那里有更多的信息、电话和 email 的地址，可以联系美国动植物卫生检验署，可以得到更好的答复。不怕你打电话，只怕你不打。美国农业部鼓励华人进入美国一定要申报所有的农作物，来一起保护美国农产品，这样利己又利人。想要知道更多的讯息，欢迎上官网查询。东森新闻吴中国、李宗尧在洛杉矶的采访。